深圳有一个刚刚出生2天的婴儿，因为便秘被深圳儿童医院照了10几次 X 光，做了100多项检查，甚至要花10多万元来动手术。婴儿的家人不得已抱着孩子到广州看病，结果呢，只花了8毛钱就看好了。陈先生说，他的小孩刚出生2天，有点便秘，于是到儿童医院进行治疗，住了6天院，照过10多次 X 光，进行100多项检查以后，不但出不了院，还接到院方通知，要做3次大手术才行。做结肠造瘘，就是在肚子上开个口，然后让大便从肚子上出来，这样的。然后这只是第一个手术，然后再过6个月之后再做第二个手术，第二个手术就是关瘘，把肚子上这个口关掉，然后再从肚子里面再切3刀。新生儿便秘要动那么大的手术吗？陈先生说自己学过医，对此产生强烈质疑，于是拒绝签字，同时连夜带孩子到广州市儿童医院进行检查。专家表示，小孩根本无需动手术，开了价值8毛钱的药，也就是用开塞露就解决了问题。没有做手术，没有做什么治疗，在广州那边只给我开了8毛钱的药。第一天我还用了一下开塞露，哎，我看到那大便挺正常的，我都没有用开塞露，在后院几天都是很正常的，每天都是4、5次。陈先生说，当时与他们一个病房的其他家长也都遇到过这种情况，不过因为已经花钱动了手术，有苦难言，但表示出院以后会讨说法。陈先生的父亲说，在此期间他听到了一些说法，虽然无法确认，但是联想到几毛钱的病却要花10多万元动手术的事儿，他认为这绝不仅仅是医疗水平的问题。一个医生收一个病人要得到好多奖金，可能得到100块钱奖金，要是做一个手术可能10%的给他们提成。儿童医院医务科刘科长表示，对于家长质疑新生儿是否需要动手术治疗的问题，需要等专家小组进行讨论以后才能答复，关于手术提成的事儿则给予否认。医务人员的劳动量是很大的，现在已经是非常大的，我们的预约是手术是排队的，没有说是开了手术单我就给你提成，医院永远没有这个规定的。院方表示将在5个工作日内对此事做出答复。希望看到这个视频的网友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的人看到，多一个人看到就多一份警惕，转发提醒，感恩感得。想看更多经典好看视频的朋友们，可以点击微信右上角加号，选择添加朋友，公众号搜索 IY6363， 关注真人剧场，就可以收看到精彩好看的视频了。记住了哟，公众号搜索 IY6363， 快来关注吧。